为了准备本月13号开锣的红馆举行演唱会，许冠杰连同儿子许怀新和特别嘉宾谢安吉正紧锣密鼓地进行彩排。因为与唱片公司发生合约纠纷的谢安吉，无损在许冠杰心目中的形象，遭对方力邀加盟。而盛赞许冠杰功力深厚的谢安吉，与 SM 合作起来完全没有难度。此外，为了悼念早前去世的盲兄许冠英，许冠杰连同其余两名哥哥许冠文、许冠武在录音室内彩排许冠英的经典名曲《无情夜冷风》，看得出三兄弟对许冠英的歌曲相当熟悉。不过，当许冠杰退出主唱，担任伴奏彩排许冠英曾经翻唱过的英文经典《Unchanged Melody》时，许冠武沦为观众，而许冠文演唱时明显非常吃力。由于现场也同步播放许冠英曾经演唱此曲时的片段，三兄弟一边看一边慢慢停下手里活，神情凝重地观看着许冠英演唱片段。许冠杰更一时感触，不断落泪，要掩面抹去泪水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，香港报道。